你的生活被无止境的工作占用着每一秒，家务活不断延续，好像永远都做不完。人生仿佛只是一个敷衍的过程，工作、生育、持家，就这么一直到老，充斥着窘境、无奈和落魄，只存有单调和无谓的枯燥。有人说，人生另一条路的开始，标志是你有勇气迈出另外的第一步，你开始不甘愿，开始不妥协，想活出新的人生。于是你打定主意，开始行动。你在直播里找到新的价值，勇敢地表达出自己。歌声标志着你新的起点。你在音乐中释放压力，赶走工作积压的负能量。你就是你，为自己而活。美声让世界的声音更美。